中国汽车出海的4个阶段，这里边蕴藏着4大商机啊！你看我们每期内容都是干货啊。那这4大阶段分别是什么呢？叫产品出海、服务出海、品牌出海、产能出海。什么意思呢？我也详细的跟大家说一下啊。就是我们很多国内的企业一开始出海的时候，简单粗暴，先把产品卖出去再说，先赚到第一桶金再说，根本不会太在乎产品质量以及售后这些。当然，等他卖了一定销量之后，出现了什么售后问题、产品问题，得到了很多的投诉，但是这个市场又很大，这个时候他才重视服务。所以中国出海的第2阶段叫服务出海这也是我们很多车企一开始就要走的弯路吧造成了很多品牌在海外口碑不行，服务跟不上，对不对呀？不像那个国际品牌，像奔驰斯堪尼亚沃尔沃等等，人家的出海是大包式的体系的出海。连产品带服务带配件等等，不像我们国内这很多品牌简单粗暴。那么说到第2阶段，就是叫服务出海补服务。当你的服务能跟得上，也有一定的体量之后各个品牌呢开始注重什么？开始注重品牌建设。我要做广告，我要做巡展，让我的品牌被大家更认知、更认可，形成一定的壁垒。当这个品牌开始注重品牌出海的时候，说明这个产品一定是要在这个国家深耕的品牌。那么我们度过了产品出海、服务出海、品牌出海之后呢，下一步它这个产品一定在这个国家有了一定的爆发量，走向下一个阶段叫产业链出海。这也是我们国内这2年鼓励各个品牌企业出海的重要原因。因为国内产能过剩，如何去释放这些产能呢？就要卖到国外，实现产能出海。所以说出海才是大方向，出海在未来一定是有机会的。那么你所在的行业所做的品牌正处在出海的哪个阶段呢？跟彭总一起聊出海。